累了，让轻吹吹风；伤了，让梦醒一醒；痛了，让脚步停一停。一辈子是场修行，短的是旅途，长的是人生。旅行能让你遇到那个更好的自己。日出时，努力使每一天都开心而有意义，不为别人，为自己。世上没有不平的事，只有不平的心。不去怨，不去恨，淡然一切，往事如烟。有多少残酷，你就该有多少坚强；有多少努力，你就会有多少光芒。站在时光的彼岸，回看此岸的光影。茫茫人海，每一场遇见都是一次美丽。人生到头来，你活了多少岁不算什么，重要的是你是如何度过这些岁月的。接受不完美的自己，在孤独的时候给自己安慰，在寂寞的时候给自己温暖。坎坷路途，给身边一份温暖；风雨人生，给自己一个微笑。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，在时间面前都是小事。人生只是条单行线，别让你的命运处处皆是遗憾。时光静好，不是雨无心，只是泪多情。因你欢喜，也因你伤悲，对身边的人好点。因为重要的人越来越少，剩下的越来越重要。我不是冷血，更不是慢热，我只是害怕投入太多，离开的时候会难过。在孤独的时候给自己安慰，在寂寞的时候给自己温暖。积累坚强，面对阳光，做一个平静的人，做一个善良的人，做一个微笑挂在嘴边，快乐放在心上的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